欢迎来到 Pixel Power 像素力量，我是星空宇宙，叫宇宙就好了。我们今天要来拍这个，应该说我今天要来玩这个马里奥路易吉 RPG。这个我是用模拟器来玩的，还有我也有汉化过。以前玩的删掉吧。这款游戏我是有玩过了，不过无聊一下，我要让大家看一下这有多么的机车。哇哦！它释放了一个可爱的毒气，嘿嘿嘿嘿嘿，然后爆炸了，然后，等等，它的头是怎么回事？豆子酱是狐狸？哎，不对，那是狐狸吧？管他的！哇，他们脸到底奇葩！他的帽子可以吸那些小，那些黑小啊！哦，他们在喷了。哦，这个就是路易吉啊，熟悉的路易啊。不好啦！看几集新闻了没？你觉得有可能吗？这世界观里面有电视吗？应该有吧。不好意思，我先说明一下，这版本并不是完全版。真的吗？他妈的，我都破玩过了。汉化人员破解我不会念英文，美工糊里糊涂翻译我不会念英文。同时感谢我不会念英文的鼎力协助。漫游汉化组，我不想念数字。希望你玩的愉快，那就请继续吧。我不想念标点符号。玛丽奥。这款游戏我已经破关过了，好像破关个2、3遍了吧。我这现在还是一直觉得，我认为这是我玩过最好玩的 RPG。有人很小学啊呀！嗯？用大脚丫踩人，碧琪公主，碧琪公主，她什么东西啊？她里面啊，榻米啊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哇！哭屁啊！哭屁啊！跳屁啊！跳屁啊！你那么重你还敢跳？哇！路易不会痛吗？他背上都是刺哎，真是童年啊！哦，战斗开始啦！马里奥，很久没战斗了吧？对啊，很久没战斗了。还记得战斗行动命令啊？记得哎，怎么办？啊，管他，还是写忘了。那我来讲解一下什么叫紧急攻击。哇操！我都要按下去了，你他妈给我暂停！按了啦，混蛋！只要按键的时候，你他妈在讲废话吗？我当然知道啊！马里奥，我忘了，后排攻击可以躲开，我刚刚都躲开这几遍了，你现在来跟我说，我告诉你躲避方法吧。啊，我要看这个加我的狗屁歪理啊！你说，那么现在攻击，我从来不知道，原来一个小蘑菇还可以请一只大魔王乌龟来攻击啊！卡瓦邦嘎！对了，正确的躲避指令。他妈的，我知道了，混蛋！请继续。卡瓦邦嘎！为什么你没有爆炸？等一下，现在不是这的时候。各位，不好了！刚才蘑菇王国的邻国豆子王国的，星战大使，雷锋来着。
为什么这两个蘑菇长得一模一样？这家伙把碧玺公主的美妙声音给抢走了，关我屁事啊！啊，不对，我是马里奥，对不对？哇！那些是什么？蜥，然后虫，然后青蛙，我的妈！哇，好多青蛙，然后骷髅头蜥，然后什么小的，哇，虫，然后老鼠，然后蝙蝠，然后还有蛇的。这样的碧玺公主找回去，老子城堡也不给毁了。你城堡毁了，不是马里奥最大的愿望吗？好吧，其实我不知道。马里奥想想办法，你他妈我是在想出什么办法？我连话都不会讲啊！你看我连话都不会讲啊，就3个点。马里奥，请把碧玺公主美妙的声音找回来吧！我才不要。好了，故事进行还是必须的。不然从豆子王国来的，干我屁事！你要去豆子王国的话，应该能有什么线索？真的吗？酷巴你都不去，妈你是魔王，你还会喷火诶！你不自己去，你找我去？我只会跳人啊，我只会采蘑菇啊！你就这样，我还会钻水管，我还会钻水管。你就这样要我去一个只有豆子的地方，然后跟他们打交道？不是这样的吧？你还会喷火，你可以烤豆子给我吃，你知道吗？啊，管他了，笑屁啊，我已经死了。嘎哈哈哈哈哈！他刚才是不是念嘎哈哈哈哈？应该是我念的。那就赶快去逮捕犯人，把碧玺公主声音给找回来吧。你以为一个 RPG 只要逮捕犯人这么简单就好了吗？不可能啊！那老子喷气龟一下子能喷到，一下子就要喷到豆子王过去了。马里奥做好出发的准备。我可以开单机吗？我想开单机。哦，干好多。还有猪诶。那个时候真应该写个那么观世音菩萨，不能跟到我聊，可能会有什么好事哦。真的吗？我可以踩你吗？干你不让我踩，鸡巴！上不去了。干嘛？不要小看我的跳跃能力。你的宝贝丢了，马里奥帮我一起找吧。好啊，来看你的宝贝有多么的宝贝。我就在这个差不多的地方。拜托啦，如果找到可以的地方，形容图标应该会变。谁要问啊？那么简单。你有什么东西吗？哦，马里奥现在浑身血凉，老姐是想挑阅狗服啊！啊，你看我跳狗，我有本。这跳什么上手？这全世界也就马里奥了。那路易奇怎么办呢？我怎么知道？那个声音就是魔音村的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找到了宝贝，他的宝贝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一个钻石，一坨大便，一个孩子。他宝贝到底是什么？他就说了2个字：宝贝。What the fuck？ 哦，这就是我找的，我终于找到了，谢谢，这是谢礼。不是我要说，我从来没有看过一个 up 蘑菇有那么好拿。我从来没有听过一个加命菇那么好拿。滚！哦，有蘑菇！哦，有蘑菇！你还是要把蘑菇拿过来吧？还不给呢？马里奥大坏蛋！对哦，大坏蛋混蛋！把蘑菇好了。哇！我给你蘑菇，你给我超级蘑菇。这已经不是等价交换了吧？这不是钢之炼金术师了吧？不要这样好不好？我操！你就这样给我一个比蘑菇更好用的东西？你要过吗？知道。我操！右边是墙壁，下面是我刚刚过来的地方，那当然是上面啦。而且他这边还写个我想是，他妈的！这如果答错的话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哦，路易吉鸟。来，快跳啊！快跳啊！
啊！领导思考嘞，我要你跳，混蛋！我觉得我还是把声音这个声音调大声一点了。好，这样应该够大声了。好，我跳的比你高啦，我是马里奥怎样？你是我弟弟，可是我弟居然比我瘦，而且还比我高，他妈的！蘑菇王城，蘑菇王国，蘑菇王城，蘑菇王城前的广场，老斯卡好。前几天我去豆子王国旅行来着，我上老子的西海，哈哈啦啦嘻嘻嘿嘿，老斯卡怎么会有这种？作者到底谁啦？作者到底谁啦？酷怕喷气龟叫前头听的，只要出发准备好就过去了。不过我平常镜头还不高，先把用心写在记事本上。好哇，可是我已经写了，我不要再写了。马上殿下。哦，你是在骑卡丁车吗？这个卡丁车居然是公司包，还要赶上了。他妈的，你骑卡丁车诶，你骑行李箱诶。这是为马里奥殿下准备长途旅程用的行李箱。物品和音符都可以装进去，非常方便，带上吧。我得到行李箱，太棒了。按，我不会念那个键，打开行李箱就会变成菜单画面，在里面可以选用已经得到的物品，还有衣服什么的，也可以随时查看自己的钱包。上了喷气官慢慢学了吗？我操你妈的！你讲那么多废话。100金币哦，太棒了，有100金币。拜拜。为马里奥殿下送行，应该是送终。哈哈哈，就让老师一起吧。马里奥殿下，我现在喷气官来等你喽。拜拜，滚吧。忘了踩他的头，让他头是香菇。谁都没来。马里奥，喂，慢死了，要干什么？该出发，快上来！我有跳那么高吗？哈哈，操牛逼吧！这就是老子的新术喷气龟，对，没错，喷气龟。接下来就是老子的部下，老子库巴巨塔集合。好棒，就只有一个。靠，哪去了？我靠，那小子想要库巴巨塔是吧？是吗？那么想入伙？对，就是你小子。客气什么？这好像什么派不上用场？这是马六的弟弟路易吉哎。哎，不管特别照顾你一下吧。小子站着，哎呦，果然是乌龟。好棒嘎！喂，亲爱的弟弟，就是这。哦，好多哦，有那么多吗？有那么多吗？学员都已经现在开始登上喷气龟。人数增加，好，出发！出发，当然登机完成，出了一个人。你们在这边难道不会飞走吗？还有这栏杆也太矮了吧！既然这喷气龟可以那么快到豆子王国，那哇！三小，他可以从他的嘴巴伸出一只手来抓人，这难道就是所谓的口技吗？喂，机内的马里奥和绿胡子，为什么我弟弟比我高啊，又比我瘦？他妈这马里奥也太……机内的马里奥和绿胡子，前方即将到达豆子王国。我不会念那个字。键，打开行李箱，整理好行李后，马上到甲板来。好了，不要废话。
记录了，这里记录了，记录了，记录完成。听好，前面呢，前后交换，所以，可以互换的。空按键盘。哦，这样干。看了我刚才这样玩的时候，你们应该就大致知道这该怎么操作了。这个一定要拍照。这就是你们的大护照。护照带来了吗？护照是什么东西？护照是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你进来啊！我在带着行李箱啊，然后按那个我不会接。键，把行李箱打开看看。你怎么进入我的行李箱？你有那么小只吗？啊？那行李箱盖还其实管他了，管他了，我已经不知道我该说什么啊。这个路易吉肯定就是个坦克角色，然后这个马里奥肯定就是个攻击角色，我认为应该是这样的。不过管他的，我不知道。是啊，有啊，这就是护照。护照没照片啊？怎样？有一件哦。哦，没有照片。对了，没有照片，滚！没有照片不能进入这个。哦喂！每次在这把照片拍了就行。你们是酷吧？会真正上人先拍。耶！嘿，拍法很简单。登电子上去。好可爱哦！我操！你老子卡普空了，你这摆 pose 得摆太快啊，混蛋！喂混蛋！荡了一下。呢，看，喂，马里奥是我他妈，你们每个人都长得一样，我都不知道是谁啊！在蘑菇王国，你给我指路来就多下，不客气啊！你只要给我1块钱、1块金币、1个银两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要什么？我要 money。在蘑菇王国，你给我指路来就多下，不客气。如果你是我头一个到的，直接定掉。所以你觉得刚才那个神经病？我操！这个送你啦！真热心人啊！是啊，我比你们这些只会丢锤子的人是来热心多了。弄爆你！喂，不要把库巴弄。我刚刚弄坏一个箱子了，甲板在前头。之前我就告诉你们2个人一起战斗的方法。免了。好了，我开玩笑，你说，真的不说啊？哇哈哈，说一下嘛。一定有怪，还真的有怪物。你们2个要是天热后，我被库巴蛋的臭骂，就不愿意听毛啊！他妈这2个就是小怪啊！我直接踩死他们就好了，踩一下好了，好不好？现在有躲避的方法，然后按 A 键，就是按 B 键。我知道啊，这谁不会啊？那么恭喜马里奥，停止。现在攻击绿胡子，停止。现在按 B 键。像刚才那样，把我跳跃持续不断躲避还是可以反击，不过像库巴大人火焰攻击不能反击的。那就好好练习吧。好，你可以滚，好，傻小。攻击方法跟前一个人石头相同。
手，有很难吗？啊，反正就是要打怪就对了嘛，混蛋。当，哦耶，啊，4滴血就挂了，他就这样4滴血然后就挂了，哈哈，简单。哦，马六升的，太棒，马六升的啦。Harry 啊，3等啦。Harry 啊，这个要加哪一个嘞？这个先加攻击力好了。哇哦，你加1哦，这太鸡巴了吧！站住！站住！我看看快转吗？他应该是这样表达这样吧？动作太快，根本抓不到，应该是这样吧？我得赶快做好进入豆子王国的准备啊！马里奥和六子，帮一下忙，顺便再告诉你们一个进入战斗时的秘密。在抓他们之前，可以先踩他们一下，再进入战斗。这我知道啊！对，踩一下再进入战斗。各觉先受了伤害再开始战斗，很特别吧？那么下面就靠你们了。怎么了？哦，忘了，如果没踩中，而且碰到后面的胡子并进入战斗的话，后面的胡子就会在自己那一轮行动之前将我们行动。有小心。所以我就这样把他们秒杀了。哦 ，Holy shit！ 啊，路易吉天生就是加防御的嘛。路易吉天生就是加防御的，绝对是。天生就是加防御的。哦，8张完了。他刚才不是还会跑吗？只要像这样就 OK 了。2个一起跳，但是到后面的话，敌人越来越大，自己没那么好跳了。没有物品，没有物品。哎，你至少给我1块钱嘛，一块金币嘛，给我1米鲁。是哪个梗啊？1米鲁。哈哈。哦，黑鸟。喂，去豆子王国旅行者集团，马里奥在豆子王国也是非常有名的呢。废话，我是主角啊，主角不有名，玩的干什么？吃饭吗？喷气龟仓库2啊，记事本，把旅行记录认起来上面吧。还不要按，那绝对是触发事件的。不然你那个砖块启动机就会启动，然后启动机又有货物。我想起来了，石家组把货物放上面不能去甲板了。好吧，我想起来了。我就知道。等等，那我是，不对，马里奥跳跃高度不是盖的，绝对不是盖的。各位大人马上冲过魔鬼玩鬼豆子王国的回来，15先下去了，滚！哇你眼睛有点恐怖。你压瞎整成什么？我靠，怎么回事？我靠，怎么回事？笑屁啊！想追上我盖拉蒙纳大人，拍照有10、100、1000万、10万、100万、1000万，还早1000万年，很好吗？你就是偷走 B 级公主。嘿，没错。
你都9年国民义务教育，你他妈只会说句没错。没错。是没错吗？管他的。本来还要赶回斗士王国开始下一次作战，没空跟你们纠缠。盖拉科比兹，干掉他们。站着。我是盖拉盖蒙纳大人头号弟子盖拉科比。这个名字还真有个难念。你们碧琪公主的声音都被偷了，居然还能追上来，真有前戏之路。我们就是因为碧琪公主的声音被偷了才要过来，你居然说我很闲，他妈的小心我把你长安帽子脱下！我跟你讲，混蛋！我好像讲很多脏话，接下来会发生更恐怖的事了。我将让你现在从那里消失了。我觉得我这边我要快转一下。打完这一场战斗，我就先停止录影了。露露，你们不想？其实他的攻击非常好多，我之所以说不想的原因，我希望各位观众可以知道他的攻击到底有多么好多。我想让各位观众察觉他的攻击模式啊。呀，这个他反而比较强，应该吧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，没踢到，没踩到。呀！哈哈哈！露露居然会这样，来，他妈这个不是爆了吗？哦，我被吸起来，嘿嘿嘿。呀，问够了，露没空给你们浪费时间了，我要把你们一下子收拾掉了，露你妈逼呀！好多啊，怎么会这样？好多啊，太多了，满出来了。现在说什么？我的节操呢？画面不停的闪烁，真是太可怜了，真的太可怜了。新型武器喷气龟就这样爆炸了。如果新血有人万分紧急，斗士王国国境附近。哇！他飞好高，有喜感。我们的豆豆，耶！好啦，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了。结束之前再记录一下。好了，我们这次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